下面呢，给大家分享的一个穴位呢，是非常常用以及好用的一个穴位。这个小孩呢咳嗽了，我们都知道呢，要帮他拍拍背，还要帮他拍拍胸。那么我们在拍胸的时候呢，所刺激的这一个穴位呢，就是咱们的膻中穴。首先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呢，膻中穴的定位，它是在两乳头连线的中点上的这一个位置，我们的胸骨上面。那么接着呢，看一下膻中穴的作用。大家看一下呢，我们的膻中穴后面正对的是什么呢？正对的就是我们的心和肺，它是心肺在前胸的反射区。所以呢，我们通过手法刺激膻中穴，就可以调理与肺相关的疾病。那么我们膻中穴的作用就出来了，止咳、顺气、化痰、平喘的作用。它呢可以跟我们昨天学的天突穴呢配合起来一起使用。那么除了这个作用之外呢，膻中穴呢它还是小儿推拿里面的一个保健的药穴，经常呢拍打膻中穴，或者说是刺激按揉膻中穴呢，具有增强小孩呢免疫力的作用。为什么呢？这个膻中穴呢，我们按照西医解剖来说呢，我们的胸骨后面呢分布的有一个胸腺。那么胸腺呢是我们人体的一个免疫器官，我们通过呢刺激膻中，可以促进我们胸腺局部呢气血的循环，减慢我们胸腺的萎缩，增强我们人体的免疫力。那么膻中穴这个部位的操作呢，非常的方便。我们可以呢用推法分推膻中，或者说是竖推、直推膻中，或者说是呢采用揉法，用两个方法。第一个呢揉膻中，第二个呢是推膻中。那么呢我们推的次数呢是100呢到300次。那么我们揉的次数呢，是100次左右。具体的揉多少下呢？我们根据小朋友的年龄，以及呢，根据我们局部，你手下面的这个手感、得气的程度呢，来决定你操作的次数。那么您感觉，如果说您在操作的过程当中，你的指下这个气感已经有了，你感觉你的这个手跟小孩的这个肌肉、皮肤腠理已经呢是融合到一起了，非常的流畅了。小孩局部的这个皮肤呢也红润了，并且这个红润是从里面透出来的。那么呢，我们的次数呢、刺激量呢就达到了。好，下面呢我们一起呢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膻中穴的这个操作。下面呢给大家演示一下咱们膻中穴的操作。首先呢，看一下膻中穴的定位。膻中穴呢，在咱们两乳头连线的中点，这个位置。膻中穴的这个位置呢，我们可以采用推法，可以直推，可以分推，也可以呢采用揉法，揉膻中。那么呢，也可以采用扣击的方法，扣膻中。下面呢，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的推法，推膻中。那么呢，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直推。好，看一下呢咱们的分推。好，再来看一下呢我们的揉膻中。咱们从上往下揉。好，最后呢给大家演示呢我们的扣膻中、拍膻中。以上呢便是咱们膻中穴的操作。跟着小庆学中医，成为自己的家庭医生。